来启动发动机。好，熄火熄火。兄弟们，你们看这一台车的这个除臭皮带轮直接从这个发动机上面掉下来了，而且这根皮带也已经全部烧坏了。这一台车是用拖车拖过来的，昨天晚上方向突然一下就没有助力了，然后这个水温很高。那么其实导致它水温高没有助力的原因，就是这个皮带盘从这个发动机上面脱下来以后就没有办法去带动这根皮带去运转，所以水泵轮不转，这个发电机不转，然后我们的压缩机也不转了，这个助力泵也不转了。这时候我们的车就出现了各种各样的问题，其实就是这个皮带轮损坏导致的啊。这一台车的这个皮带并不是断了，而是皮带轮直接掉出来了。那么这个皮带轮为什么会掉？来，我们镜头拿近一点来看一眼，你们就清楚了。像这种车的皮带轮，它这个轮子它不是单纯的金属制成的，它是复合轮，外面这一圈是金属的，然后中间它是橡胶，然后里面还是金属。那么中间的这一圈橡胶如果老化以后，那么外面的铁圈与这个里面的这个铁圈，它就会直接脱穿，脱穿了以后，这个外面的皮带轮就会掉出来。那么这一台车真正导致这个轮子掉出来和这个皮带烧毁的原因，还不是这个橡胶轮脱出来了，而是张紧轮完全没有了。来，我们把镜头拿近一点给你们看一眼，这个张紧轮已经只剩下一个铁圈了，看到没？那个轮子都不知道跑到哪个地方去了，所以就导致了这根皮带出现了一个发热。这个发热了以后，你们看这个皮带这一边都已经融化掉了，反面是没事的。这个皮带出现这种情况的原因其实很简单，就是这个皮带轮不转以后，这个皮带在上面干磨，所以就会导致它直接融化掉。那么皮带融化了以后，就会导致这个大的皮带轮它中间的这橡胶也会发热，直接融掉。你们看这个压缩机皮带轮上面都已经沾了很厚的一层橡胶了，然后这边的固动轮也是一样的，发现没有？而且这个固动轮也有问题了，现在我们用手都是转不动的。这一台车我们一共要换3个轮子，首先这一个就是固动轮，这个固动轮子拆的时候很简单啊，中间有一颗螺杆，拆了以后就可以拿出来。然后这个就是我们皮带的一个张紧器，这个张紧器也有2颗螺丝，这里有一颗，然后这里一颗，拆了以后就可以拿出来。这2个配件是很好拆的，拆了螺丝就可以拿出来。最难拆的就是我们发动机的这一个除臭皮带盘，这个除臭皮带盘它上面是有这种信号齿圈的，看到没有？并且这个信号齿圈与这个传感器还有一个点。哎，在这个位置，这个点我们必须要用这个专业工具来对准这个传感器的正中间，而且我们还要拿这样的一个工具来卡住这个皮带盘，让它转动不了。然后这一边我们就固定好了。现在我们要把这个发动机的启动机要把它拆出来。现在我们要把这一个专业工具把它装到这个启动机的位置上面去，要利用这个专业工具上面的这3个齿牙来卡住我们的这个回轮齿，让它转动不了。装到这个位置以后，你们看。这个回轮盘就被专业工具卡住了，它就转动不了了。现在我们要把发动机气门室盖上面的这2个凸轮轴的位置传感器要把它拆出来放到边上。拆出来的目的是为了在这一个洞里面来观察一下这个凸轮轴它的一个位置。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凸轮轴现在它有一个缺口在这里啊，这个缺口对准了这一个黑色的点，说明这个位置是没有动正时之前的一个位置。然后我们记住，然后另外一边也是一样的啊，记住它的一个原有位置。现在我们就可以直接拿工具来拆这个皮带盘的前端这一颗大的螺杆。这拆的时候很简单啊，把这个螺杆拿掉以后，我们就要把这个专业工具要把它撤掉，然后直接把这个皮带盘从这个发动机上面直接拔出来。这个就是我们要更换的主角啊，除臭皮带盘。你们看，这个橡胶已经完全分离开了。现在这一台车所有损坏的配件我们已经拿出来了，这个就是我们的皮带盘，它是已经完全脱开了。然后这个就是由于轴承卡住以后，它这个塑料轮子烧坏了。还有就是我们的这个张紧器的轮子，你们看，直接没有了。这个轮子应该是这样子的啊。那么这边就是我们刚拿回来的新配件，这3个配件我们都是要更换新的啊，而且要放那些大品牌的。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皮带盘它的结构，看到没有？它是一体的。这个中间是有橡胶的啊，它这个橡胶的作用呢，其实就是起到一个运行的一个缓冲的作用。只有我们发动机踩油门熄火启动的时候，它能够缓冲掉发动机的一个冲击力，这样的话就能够很好的保护我们的发动机助力泵、我们的压缩机还有这根皮带。现在我们就可以来装这个新的皮带盘了。那么为什么我们要固定除臭，要看一下凸轮轴的位置呢？其实很简单，因为这种正时它这个除臭上面是没有定位销的，看见没有？光秃秃的。那么我们装的时候很简单啊，把它放进去以后，你们看，它可以任意一个方向都可以转动的啊。
只有通过螺丝缩紧以后，它才转不动。那么我们把它装进去以后，转到这个信号人的位置来，要把那个点要把它对准了。这个位置有个点，发现没有？那么这一个点，我们拿这个专业工具把它卡住，卡在这个传感器上面，基本上这个位置就已经对好了啊。然后我们还要拿这个工具来卡住下面的点和上面的点，然后固定在我们的这个正时壳上面，这样把它固定住，就起到了双层的一个固定了啊，兄弟们。现在这个皮带板我们已经拿专业工具固定好了，我们就可以直接把这个中间的这一颗大螺杆把它扭到这个上面去了。现在我们只要拿公斤扳手把这个大轮子的这一颗螺杆把它扭到标准力矩，这个皮带板我们就安装完成了啊。现在我们要来检查一下凸轮轴的位置有没有动，这一边的是没动的啊，进气门的凸轮轴是没动的，然后排气门的也没动。现在我们就可以来装我们的皮带和皮带轮了。现在这个皮带和这个皮带板已经全部装好了啊，我们启动试一下，来启动，看到没有，兄弟们？启动以后没有任何异响，运行的时候也很平稳了啊。我们用这个方法就是对正时的时候是不需要开这个气门室盖的，但是一定要检查好两根凸轮轴，要确定没有动，不然的话发动机就会有抖动啊。那么这一台车我们就维修完成了。其实不止路虎车上面有这种橡胶的皮带轮，有很多车的取车皮带轮都是用橡胶和铁复合在一起做的一个皮带板。那么你们的车如果在冷车启动的时候有那种叽叽叽的皮带响声，而且也更换了这个皮带和皮带张离器，但是这个响声的问题还没有解决的话，那么我建议你们去检查一下这个取抽皮带轮的橡胶，看有没有老化。一般来说都是这个橡胶与这个铁圈圈已经出现了那种老化相互撞的一种情况了，所以在冷车启动的时候就会有异响，到了热车的时候由于这种冷缩它就没有异响了，